看球时总在关键时刻判断失误，比如杯赛里轻信强队会一路碾压，结果被冷门打个措手不及；联赛中盯着积分排名下注，却忽略了球队近期的状态下滑。滚球时更是容易踩坑，要么过早出手被局势反转套牢，要么犹豫太久错失最佳时机。其实这些问题都能靠一款靠谱的工具解决。这款工具最核心的优势是80%的长期稳定准确率，它不是靠主观臆断，而是把球队的伤病情况、战术磨合程度，甚至天气对比赛的影响都纳入分析，经过上百场赛事验证，才形成稳定的判断体系。尤其对80分钟后的绝杀球，工具能从替补球员的冲击力、教练的换人意图里找到线索，好几次用户都靠着它，在比赛最后时刻抓住了逆转的机会。依托了泊松分布算法，工具的半场破蛋提醒也很实用。很多人在上半场看到双方互交白卷就失去耐心，它却能根据球队的历史交锋进球时段、前场球员的跑动积极性，提前提示进球可能临近。有了这款工具，就能避开那些常见的看球投注坑，既能尽情为喜欢的球队加油，又能在投注时心里有底，让看球的快乐多一份实在的保障。